弟弟，阿宙火车好不好坐？好坐。好不好坐啊？好坐。这个是阿宙火车头。你保爱自己。啊？往来讲啊？哎。你往来。你往来讲啊？来，今天弟弟跟阿宙一起来这个微光森林啊，来这个微光森林。那弟弟目前坐的阿宙火车头在前进当中。Go go go！ 上次我坐阿宙火车头，我说不要坐阿宙火车头，对吗？对啊。年轻的姜有没有？那你这次敢坐阿宙火车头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很棒哦，你已经很勇敢了哦。这种地啊，不一样，山顶地味道也不一样。台湾凤梨，你看右手边有凤梨，右手边有凤梨哦，过去了，过去了。凤梨有那个很酸，对。烟草草。弟弟。卡利。很慢。来，弟弟。阿宙火车头。你没有帮阿宙火车头配声音哦，嘟嘟嘟嘟嘟之类的啦。你帮阿宙火车头配一下声音，快点。我不要。为什么？来，你跟阿宙介绍一下。对，好，阿宙火车头来，弟弟，你看这里是微光森林啊。好，微光森林。微光森林的话，它这里有一只猴子哦。有一只猴子。微光森林，他拿了一个凤梨啊，卖凤梨酥的。Go go go！ 走，我们去拿那个凤梨酥了，好，去拿凤梨酥了。火车嘟嘟嘟，开到哪里去？嘟嘟嘟，火车嘟嘟嘟。现在人变多了哦。弟弟，你有什么话想对阿宙说？不知道。那你说阿宙我爱你好了。不知道。你说阿宙我爱你。弟弟，你有没有看到那个上面大的凤梨？凤梨啊，看到凤梨啦。上面那个。弟弟坐好久了，阿宙火车头了、哦。我想要问你。可以呀、可以呀、好不好 ？Go go go！ 去前面排队可以拿免费的凤梨酥哦。啊，这边，你看前面那边门口可以排队，就这边。这里排队。谢谢。谢谢，好 ，OK， 拿到了。